第一篇，小精英飞去对后山人。你头壳内一定有这款画面：伫春花边，铁枝落石头旁，发出一蕊一蕊圆圆的花。风若吹来，规丛鸟叮当。小精英就是用这种姿势，多时庄脚拢有伊的影子。不时对你微微笑，恬恬等你欣赏伊的水。阮兜的四溪园开规片的小精英，日头光一个照，规片圆圆圆，有够水。自细汉起园里，拢是一家几人名，大人雕花喷花。真是遐，阮囡仔人就趁耍，灌豆沟下草莓仔，伫圳沟边装水，逐项拢通好耍。办公伙仔上趣味，野花野草满满是，煮一顿仔青草请人客。小精英花里水，转来拍花间，石仔青青做菜炒，花枝轻轻分一个，就飞走满天星。